心，我这阿边哥头我拢酸定啦，你看我喙齿还走出来，我拄只将个脚腿当作鸡腿，我来说啊，我再欠张命，你害死你，我知你真紧张。
上林草阿里群，上公是一个文官，今日来我有变成一心爱社主，在负担这个责任嘛是该当的，我变成。那么从开南以来，总是我不离记性，看老爷听少作为君子，要来看吧，永州，我不可能可以牺牲。今日我是伊的家后，我明的目睭金金，我又搁要生子。受着一款的气喘，暴衰。我是伊的家后，也着爱负担一半的责任感。